欢迎您来到古玩精品赏析第127。本次讲述的是一件民国粉彩花鸟纹四系周冠。此件民国粉彩花鸟纹四系周冠，款式江西春林阁出品 ，China， 出颜是圆盖，陶盖钮，直口，圆折尖，尖下至4细，生弧腹，脸净握足，满施白釉，粉彩绘饰，盖面绘2株折枝花卉。题字仿有如之笔法，冠腹一面是花鸟纹，牡丹显天香国色之姿，侧有一白头翁停驻于枝梢，是为富贵白头。另一面题字富贵延绵到白头，象书珠山刻刺，春林阁出品，点名画眼。周冠最早出现于明朝万历年间，作为观赏瓷之用。周冠谐音做官周官受到人们的喜爱和推崇，并广泛流行。清代咸丰晚期，周冠在民间迅速推广，渗入到社会各个阶层，成为馈赠和娶妻嫁女的必备之物。欢迎您关注唐真收藏，参与下期藏品的赏析、关注、评论、学习。万件藏品等您一同学习赏析。